走进夜晚人声鼎沸的广州街，加西邦嘎知名的夜市，有一条巷子，可能是它太不起眼，又或者是它隐藏得太好，没有人知道它的存在，更不会有人知道这爱门巷内的故事。几年前的这一幕飞跃而下，因为电影的取景，意外将爱门放上了荧光幕，爱门成了观光景点，也开始存在于大家对万华记忆的一部分。爱门一直那来嘛，就是感官啊，呢就是一座行啊，是咩啊？起厝起来爱老，爱加减老出来，无较早是搁较细砖。你在伊爱门口才敢那算敢那起换厝啊？哦，伊也唔是讲正经迄落嘛，伊这嘛到二楼、三楼安尼嘛，到目前嘛是啊安尼，即敢那买啊，再搁再改安尼。你讲爱门就是，就是真正就是一个拱门一个形状，你讲外观，另外就是一条路尔。我小时候就就是这个样子，后来才变成这样子，后来才是那个。是买啊，唔知买啊。可能旧来诶，土角诶，二楼人。啊，佫歹看，无佫歹。啊，佫迄落。啊，所以人佫装修一摆，啊，装修一摆就变，唔是可惜啊。那个暗门不是很急，因为在20年前，那个后面的人在盖房子以后，不小心把他的屋顶弄坏掉。那当时的管委会，就是现在的主委，他的爸爸，他不懂得怎么跟人家，他就同意人家整个都拆下。以前家没有那个概念。对啊，拆下来再重盖。本来一切是一个古迹耶。哦，这个是古迹啊。家都有一个古迹，啊，古迹在我的手下被毁掉。啊，怎样啊？那个，要去处理哦。啊，就徛头前去咧。4号、4号的这，伊搁定环楼啊厝，定环楼啊厝是唔巧，伊个有迄落，因有路太歪啊，啊怪手要入来吼，袂当入来，啊从个小型的三毛型的迄种，一吊车啊甲吊起来，甲吊起来的时阵，去甲土地公庙，伊个算讲伤重吼，啊甲狗啊弄破去。啊！再用迄台吊车来焊，甲土地公庙焊破。其实啊，如果以前如果能留下来，我好希望是留这样子下来。嗯，就觉得说以前的人超有意思。那咱的手来讲，弄歹去啊！古迹都无去，啊，无咱就甲拢甲梁山是同级的。龙山寺的大佛哦，就是大陆的这唐山的这曲阜师傅来刻的。伊就是伊，迄阵来刻阜，啊刻阜无遐简单，几多年来刻几多年，伊就是来这个爱门啊，来共租厝住落去，啊就是一直咧龙山寺刻阜。啊，伊再来之前托你讲啊，所以放在爱门啊的这个城门下骹吼，家己都爱拜。家己拜，搁刷伫咱厝边的，或者邻居嘛吼，厝边头尾，大家嘛第一拜啊，啊第一拜，一直拜啊，有一天，龙山寺的大佛刻好啊，刻好了后，伊要登去大陆啊嘛，要登去大陆，伊甲之前土地公要搁炸登去大陆，要搁炸登去，啊只厝边的只个人来，啊阮嘛拜几多年啊，拜较久啊。啊无啊！你家己搁会刻，你是先老公红拜，你家己登去长山，家己作去刻，搁去刻先。伊嘛足欢喜，伊嘛讲好啊！你既然有人要服侍，伊就老公的。所以伊就做迄阵啊，就是咧老咧下骹，啊到起码来阮搬来了后，我就看讲，啊就人因家附近啊人，大家起庙，甲起一间庙起来。啊！起坑的顶冠去，啊，这是爱门啊嘛，啊，伊就起坑的爱门啊顶冠去，所以讲，伊这个由来是安尼的啊。当时的人
所想的并不是那个古迹，而是这个土地公。要不然这二三十年他早就消失掉，爱门早就消失掉，是因为有土地公，所以他之所以会被再重建的原因在这里。那我们可以想而知，土地公跟这个爱门真的如这一些长久以来的这个岁月存在这个社区，而两者是密不可分的。你这个土家的事，还有那个行李，土家会听，还有那个行李。啊，你爬到对那金砖路边啊，啊，人安尼开入去啊，啊，刚才个时候未使去啊，啊，侬话。也要爬楼梯，搁是用土高门啊呢，装个卡在楼梯用啊才爬，啊用安尼干哪安尼旋转式的嘿啊嘿啊，我爷爷会记，我定去遐算我会记。如果假如说去爬那个土地公安尼啊，我就很好，因为小时候太会爬，你知道太活泼了，都跟男生玩。土地公啊？嘿，以前啊土地公啊是迄个。大块石头贴起来。对啊，要爬起，我抹一把红泥土啊，刷呢。后来变哪样了？后来就变成这样子，就烧金纸嘛。啊，今嘛变男性，而且接接老堆安飞机啊。本来没有这里的，就从这里爬上去而已啦。这个是后来的楼梯嘛？嘿嘿嘿。啊，以前是从这烧金纸加飞。对，嘿嘿。顶头就敢那安尼做，你是敢去买去啊？无古早的土地公，我唔是参买啊！你看这唔是安尼，就敢那咱那里看足古早迄落迄样其他囝尔，啊内底存啊土地公嘛，啊拜就甲拜拜。嗯，很想回忆以前的事情，又觉得说以前的时候也是，哎，很好。记得小时候每到中秋晚上都会搬小凳子进来看电影，后来放电影的不再来了，这里也开始变了。直到今年里长决定在这里办中秋晚会，带大家再回味一次过去。趁庄小平议员那袂来哦，咱去甲伊个奖品公公的，啊，甲讲伊无得来。好啦，好。好啦 ，I want this， 甲先甲丢啦。不过小人哦，苹果会走来哪里啊？应该说是上等了。我啊，咱若拄好，即摆我的手机啊拄好伫七点碰两分，所以咱的电影也要开始。我们这一次举办公听会，是因为我们报内政部征收，哦，来说明这一条道路新辟，啊，它的公益性，啊，它的必要性，还有它的适当性。
为着这敢咱环境卫生歹，啊，大家拓宽路看会较清气，啊，较清气，生活水准品质较提高，安尼啊。车你都无法度人入来啊，这是八成几啊摆啦，八一摆诶，这个五百，因早前目地哩电池，吼，你充电池，啊，搁唔充电池，电走起来严啦，烧起来，啊，消消防队吼，我嘛对阮头前喎，把咱打开阮的厝顶去，对咱拍，这就解决啦。那么坑最大哩呗，你啊！我暗时拢话加减行，加减看，发现着安尼，啊，就随紧画，啊，袂咧去夜，就随紧转，啊，有诶在哪敲电话叫伊去救啊。啊，就是这为着这消防通道吼，你袂得着，这边也袂入来，那边也袂入来，北侧也袂入来，南侧也袂入来啊！你等我这死角诶所在啊，暗蛮嘛，我第一个名等我咧死角诶所在啊。遐别人咧抢劫，啊嘛是，大家嘛是烦恼啊，嘛是烦恼啊。啊那听嘛是唔甘，就是唔甘啦。啊，无听嘛是袂用的啊。差不多该听的拢该听了。在居民的同意下，拆除工程从北段开始，一路往南拆向暗门。从前黑暗的巷子开始看见了头上的天空。9月15号的下午，已经可以从北段看见南段的暗门。就在17号要拆暗门前的早上，突然来了一群人，抢着拍照留影。蒙甲这一边的文史古迹、历史景点那么多，从来没有人要去关心它、登记它、凋零。等到它不见了。大家才会来想要关心他，甚至于我也有人告诉我，里长，我要去拜土地公的时候，才发觉到土地公不见了。我们一般为什么不能不谈政治？但是文化，拆对或不对，文化就长远来说，没有竞争对错，没有优胜劣汰，只有什么观点不同，知道吗？是凝固的音乐，当这个建筑它保留在这里的时候，爱门的故事就也不断的传续下去。当这个被拆掉了，爱门的故事就没有了。所以我觉得说真的很可悲啊，当它存在的时候，没有人想要去关心它，等到它不见了，大家才要来关心他，大家才要来歌颂他，这是为什么？我觉得这个是我一直要讲的是。阿伟，好，你继续啊。金卫在站着在边上，大家洗洗脑吧。
划当中建议也看起来就是说民众的声音其实是非常重要，就刚刚里长讲的，在这里面土地公陪了大家300年、哦、那也是好几个世代，那这个怎么样的这种记忆可以在这里面被呈现出来，第一步就是要把那些留下来，拆下来的东西有什么样的东西全部都要保存下来重现它，因为这个东西、哦、你如果说拆去了是不是没就是没了，原地哈、哦，应该用爱好有一个记忆啦，吼、嗯，比如咧涂骹啦、咧壁啦，就讲安怎吼，因为爱好知影讲本来遐有一个爱，尽、嗯、可能是在原地啦，哦，原地拆落来了，落做好了，伫原地吼，挂起来按挂搭起去吼。所以拿一下那一块，等一下，我再写一下。